有感于桃竹苗地区雪库持续闹雪荒，尤其以 A 型跟 O 型的库存数量更加严峻，新竹市议会准备在三月份的时候在新竹市议会前面举办捐血活动，希望号召大家一起来捐血，充实血液的库存量。因为现在年节期间，我们除了新竹地区以外，整个桃竹苗都非常的欠血，尤其是 A 型和 O 型的血液。那所以我们新竹市议会这边就在这个228连假之后，3月3号要发起这个挽救捐血的活动，请各位民众如果有热血，希望能够到我们新竹市议会会前这个广场来，我们来举办这个捐血活动，到时候我们也会准备非常多的精美礼物来送给所有挽救捐热血的这些民众。好，感谢大家，欢迎大家热烈来响应我们新竹市议会的这个挽救捐血的这个热血的活动。新竹捐血中心进一步的说明，目前血库的各种血液库存量大约只有2点多天， A 型跟 O 型更是少到只有1点多天，是属于相当紧急的状况。虽然最近有多家单位帮忙伸出援手，但库存量依旧无法乐观。现在目前我们的库存都只有2.4天哈，那尤其 A 型跟 O 型最严重，都只有1点多天而已，其实是很紧急的缺。这一两天因为我们那个媒体朋友有帮忙做宣传报道，所以其实在这一两天昨天跟前天这两天，我们的那个捐血量尤其我们定点部分的捐血民众都会到这个捐血的站室去捐血，那有的确有明显的一个提升但是那个缺口真的是还蛮大的，所以希望大家还继续再来踊跃捐血。好，那我们呢也拜托各位了。新竹市议会预计在3月3号举办捐血活动，捐血一代救人一命，欢迎健康状况允许的民众到时候一起加入捐血的行列。记者林彦斌新竹采访报道。